鲜味的浓缩在于转化，质朴的鱼泡即将在全港人的手中完成风味的华丽蜕变。巧手将其裁剪，入滚油起炸，这是赋予其绽放软糯口感的神来之笔。而后清水泡发，坚硬的鱼泡在时间的点化下变得丰腴而柔韧。一锅精品肉汤是这场味觉盛宴的基底。文革干贝与精品肉汤共舞，华菇、金针菇与莴笋丝、新鲜虾仁和泡发的鱼泡相继投入，在沸腾中共振出或脆嫩、或清甜、或滑润的万千质感，万千风味融于一羹，这便是时间与匠心共同写就的温暖诗篇。